那么在城市化的胡乱绿化和超级绿化，甚至于过度绿化之中，和美化的过程中，花粉过敏、哮喘、咳嗽、呼吸道感染等相关疾病是海量天量的增加，而且甚至达到了季节性的硬发，根本就无法根治。那这是一个被刻意忽视但是极为关键的公共健康问题。城市为了面子工程和的绿化和美化，在缺乏科学生态评估和公共健康的导向的情况下，种植了大量分北地强化敏感的强致敏的植物，导致了花粉症、哮喘、过敏性咳嗽等呼吸道问题的呈几十级的上升，却无法根治。这背后涉及的是城市扭曲、规划的扭曲、医疗系统的被动以及生态意识的缺失。为什么绿化会变成污染？大面积种植过敏植物，许多城市为了快速见效、成本控制、美观统一，选择种植易成活、生长快、树形好看的植物，比如法国铜铃、法国梧桐、悬铃木，释放高浓度柳絮和花粉。白蜡树、钩树、柳树、杨树春季飘絮量巨大，刺激性极强。榆树、香樟、紫荆某些松科类植物含致强制含强致含强致敏蛋白的花粉。小区绿化动常常见一些外来花卉，虽然漂亮，但花粉毒性强，不像洋甘菊、某些菊科草类等这些植物没有经过本地生态系统的适应性评估与公共健康评估，只要便宜好种快出效果，就被大量部署。绿化的初衷是为了生态与健康，而现在却变成了官僚 KPI 的绿色滤镜。呼吸疾病为何因此海量增加？花粉暴露浓度持续升高。春天本应该是适宜户外的季节，却因为柳絮、花粉浓度极高，致使呼吸道感染人群几乎无法正常生活。花粉颗粒都能深入支气管与肺泡，刺激气道黏膜，引发过敏性鼻炎、气管炎、慢性咳嗽、哮喘等症状，尤其对老人、儿童、免疫力低下者影响极大。城市微气候与污染加剧花粉传播，高楼林立、热岛效应、空气不流通，花粉寄居悬浮在居民区，与 PM2.5、臭氧等污染物发生协同反应，增强致敏性。城市中央的封闭型绿地反而变成了过敏花粉的温床。为什么这类问题长期得不到解决，反而在不断的演化和加剧？城市美化大于城市健康。城市规划中强调可视化成果，而非生态本质。一棵开花树比一株草药更容易被市领导看见。公共医疗体系对过敏性疾病的重视不足，呼吸道问题长期被误认为是感冒、支气管炎，不做敏原检测。医院对花粉敏感、花粉症、哮喘管理缺乏预防导向，只能对症缓解。很多医生都不会问你家楼下种了什么树。民众没有参与城市绿化决策权，没有公共咨询机制。居民小区对小区及城市绿化类型发表意见，绿化项目常常上面拍板，下面种树，完全忽视人体健康因素。一旦种下，换树代价巨大，没有人对此负责。真正绿色不应该以人的健康为代价。城市的绿色不等于环保，绿植不等于生态。盲目绿化可能就是慢性污染。中国城市如今面临的是生态形式主义的问题，看起来绿了，但是人更渴了；看起来美了，但是病更多了。